大家好，我係註冊中醫徐偉亞醫師，好高興再次在灣仔298電腦資訊網與大家見面。溫馨提示：本節目內容屬一般中醫保健知識，不能代替專業診斷或治療。如你有慢性病或正在服藥，記得先向註冊中醫師或家庭醫生查詢。特別感謝我嘅電商導師 Lasco Sir 一直以來的支持。今天第6集，我想跟大家聊一個現代人超常見的問題：久坐之後肚脹、胃氣上升、打嗝、反酸，甚至胸口頂住不舒服。很多人以為只是吃太快、吃太飽，其實真正嘅元兇往往係呢3樣： 1. 飲食習慣； 2. 壓力； 3. 長時間坐着不動。從中醫角度看，這些腸胃不適大多屬於以下幾類：脾胃虛弱型，吃一點就脹，容易累，胃口差，官氣犯胃型，壓力大就胃痛，胃氣上逆，胸悶，食滯不化型，大餐後特別脹，隔氣，大酸味，久坐氣滯型，腸胃蠕動慢，下腹脹，上腹頂。要改善腸胃問題，我建議從3方面着手。第一，飲食調理，吃對比吃多更重要，減少生冷、油膩、甜食，多選擇溫和易消化的食材，例如山藥、南瓜、小米粥、生薑、陳皮。飯後不要立即坐下或躺下，給腸胃一點空間運作。溫馨提示：若你本身有高血壓、糖尿病或其他慢性疾病或體質特殊，建議先諮詢你的中醫師或家庭醫生進行個人化的飲食搭配。第二，舒緩壓力。壓力會讓肝氣橫逆，直接影響胃的消化功能。每天抽5到10分鐘做深呼吸、伸展或散步，讓身體從緊繃模式切換到放鬆模式，腸胃自然會舒服很多。第三，穴位按摩，每天按壓中脘、足三里、內關各1到2分鐘，有助調整脾胃，促進氣機運行，改善脹氣與胃氣上逆。最後送大家一個超簡單、人人做到的飯後護胃法。飯後20至30分鐘，散步10分鐘，不用快走，只要輕鬆走動就能促進腸胃蠕動，減少脹氣、反酸，特別適合久坐族。如果你長期有胃脹、反酸或壓力引起的腸胃不適，建議找註冊中醫師做個全面辯證調理，才能真正改善腸胃功能。我係註冊中醫徐偉亞醫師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